河北沧州90后女修理工，电机维修全过程，加急修理。这种外表不错，内心不咋样的电机，你还会修理吗？绝缘归零，铜线归我。开始维修，所有配件拆解开。台上的晚霞像年少的花，铺在天空，等海鸥追着它。遥远的帆，任风浪拍打，为梦在同夜不会害怕。废铜线拆出来。远走的风沙去谁的天涯？春天可曾在哪里见过它？加数51加，线径0.83，线槽清理干净。新绝缘纸裁好后放入线槽内，绕至新的线圈，开始嵌线。嵌线完成，放入隔相纸进行2次复原，绑扎固定。接线，线头焊接防止松动，穿出引线绑扎固定，绝缘可以。胶漆烤干，开始组装。变频器试机，电机正常启动。喜欢我的分享，请点个小爱心，关注一下吧。咱们下个视频再会。